小心啊，小心点啊，小心跑，小心跑。哎，小心小心哈！房子是倾斜，现在我们的手就在上面，再用力踹，再把它踹开。小心哦，站稳哦。再来，再来，再来，快快来！好看里面有没有人，灯光打开。老板，有没有？你们在哪里？听得到我讲话吗？喂，我到后面了，你们在哪里？有人吗？听到我的声音吗？如果有的话，回应一下，或者是拿手中的水泥块或砖头往硬的墙壁敲击一下。看得到人吗？有看到人了。我们现在马上清理，我们现在先清理杂物。现在人哈上去。在这里有两位老人家，一位在这里，一位在这里，目前还活着。大概就是。我跟脚吗？没办法。嗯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你先不要动，你保持呼吸就好。啊，忍耐一下。来，老板，铁匠。要撑起来才有办法。哦，等一下，我们要，你先不要急，我们要把那头部的空间撑，我们才拉得出来。他现在受那个头部角度。嗨，天花板还有沙发，天花板还有沙发，我们只要稍微顶开，因为它是压到脸部那个头部，但是它是压到侧那个面颊而已，呼吸都正常，人清意识清醒。没有的话先撑开，不行，要有撑开气了。有没有攻击的做法？来，你把撬棒拿来，这一头在底下，没有，这一头在上面顶天花板，先顶住，先顶住，这一个在上面，这个在上面，先顶住，不是这样子，顶住，先立起来，顶住，让天花板不要塌，跟我讲一次吗？先顶这边，对，先顶这边，想办法，想到这边把它插进去。来，收个腰，来出来，来，你不要拉了，你不要拉了，往我这边，往我这边，来，来，把麦来，好，停，学长，那个可以拆，先不要动，这两个，来，你不要动，那个撬棒先把那个沙发往下拉，撬棒，加油，学长，不要想妈妈，好，准备脱困了，其他都不要看到，看到啊，没关系，你去接。固定带，固定紧一点，手抱肚子，手抱肚子。小孩救出！保护一下他的头啊！注意他的头啊，小心他的头。抱起来，抱起来！小心啊，小心点啊！小心跑，小心跑！哎，小心哈！小心！这里有，还有船呢。